第39章，众生不平等。周天，我从厂子里面出来去喝早茶，到门口的排档，一眼就看到了早起的老黄。黄大哥，我叫了一声，老黄咧嘴，来，一起过早。我有点心虚，毕竟昨天和郑小军折腾了一晚，这个女人可是老黄养的呢，万一这事儿露了马脚，那就太扯淡了。今天不上班吧？老黄道。我点头道，周日能休息一天。老黄点头道，出海钓鱼和去紫河寺，你二选一。我愣了一下，如果按照正常的情况，我肯定选择出海，哪怕是去近海也爽啊，找一艘船在海上飘着，用一根鱼竿钓点海鱼，那多惬意舒坦。但是我忽然想到郑小军说过老黄笃信佛教，我便道，去寺里吧，正好洗一洗身上的红尘俗气。老黄笑了。我们吃了早点，老谢才姗姗的到来，看得出来他昨天消耗太大，脚下都是虚浮的。老黄道，吃早饭后老谢去厂里干活，我和陈老弟去紫河寺。啊，不是出海玩吗？老谢很失望。我笑道，本来是出海的，黄大哥叫了几个特正点的妹子，但是考虑到你现在的身体状态，就只能取消了。老谢双眼一瞪，道，瞧不起谁呢？我他妈。他喝了一口热粥，我他妈厂里还有大把事儿，哈哈，大家都笑。吃了饭，我跟老黄坐车去紫河寺。本来老黄想让我开车，但是我还是大学拿的驾照，自从拿了驾照之后就没开过车，哪里敢碰人家的豪车。最后老谢在厂里安排了一个司机，而这一次我和老黄都坐后面了。一路上我们都没有太多交流，到了目的地之后，我才发现在深圳的城外竟然还有这么一处静谧的地方。寺庙不大，寺庙里面的建筑是沿着山从低处往高处一路往上修建，进门是一条廊道，廊道两边是放生池，池塘的水质清绿，满塘都可以看到锦鲤乌龟，特别的宁静清幽，真是好一处方外之地啊。但是我们只走到大雄宝殿，寺庙的主持就迎接了出来。这个大和尚肥头大耳，个子却只有老黄那么高，舔着个肚子，一脸的肉挤在了一起。他装模作样的双手合十念佛号，然后立马又一口一个黄总的叫着。寺庙的香火并不旺盛，但是来来往往还是有人来上香。看到这种情绪，我觉得实在是滑稽搞笑。佛说众生平等，显然在大和尚这里行不通。老黄个子最小，长得最丑，人还最老，但是大和尚看他的眼神就如同看梦中情人。在主持的亲自陪同下，我们一起游览寺庙。我刻意和他们拉开了距离，一个人静静的在寺庙里面游览。庙不大，但是五脏俱全，从最下面的大雄宝殿开始，依次往上大悲殿、金殿、天王殿这些建筑都有，一直到山顶上立了一尊7层的佛塔。我从山脚走到山顶，身边一个人都没有了。到了山顶，我就绕着塔慢慢的转悠。佛家绕塔是功德，我想自己在深圳每天都被各种欲望裹挟在其中，不知沾染了多少因果和罪孽。我能有这个机会来寺庙，就可以多给自己积点功德。山顶的风景不错，可以远眺深圳，虽然只能看到关外，但是也是心情愉悦。我绕了半个小时的塔之后，老黄他们才来。我看到大和尚一脸都是汗，看来胖和尚爬山也是拼了老命了。如果今天不是老黄的面子，他怎么可能吃这么大一苦呢？老黄来了又要让塔，我陪着他，胖和尚估计陪不动了，就双手合十装模作样的念经。又转了半个小时，胖和尚说斋饭准备好了，让我们去用餐。吃饭又让我大开眼界，各种素鸡、素鸭，满满一桌子看上去琳琅满目的菜，全是素做的。胖和尚似乎十分得意，一道道的给我这个没有见过世面的人介绍这些菜品。我当然要把演技搞得更浮夸一些，一定要把自己搞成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这样才能达到捧哏的效果。吃了饭，我和老黄回不及，路上老黄道，陈老弟，现在这个世界上最难得的是人才，你说是不是？我说是，别说是人才了，找一个靠谱的和尚都千难万难啊。我这话把老黄直接给整懵了，然后他回过神来变笑。后来有一次他跟我讲，他这一辈子最大的宏愿就是想找个地方盖一座禅宗寺庙，他从90年代就一直寻觅，但是现在还找不到，主要就是我讲的那一句话，他很难找到一个靠谱的和尚。我和老黄聊了很多佛家的东西，我懂一些，他比我更懂。通过这些聊天，我觉得老黄胸中大有沟壑，但是这个人乐观放荡不羁的外貌之下，其实有深深的忧郁，他骨子里有一种深沉，一般人都发现不了，更触摸不到，别人看到他都是大名鼎鼎的邪王，都是亿万富翁的光环。当然我看到的情况也差不多，我也没有想去探究这个人的内心世界，因为对我来说，任何一个姿色不错的女人都比老黄有吸引力的多。到不及之后，老谢厂里的事情似乎处理的差不多了，又嚷嚷说出海玩。我道，谢哥，要去你和黄哥去，反正我是去不了了，没办法，打工人的命运不由自己掌握，我得去准备上班搬砖了。我走的时候又和老黄说了网站的事情，让他考虑一下做个中国皮鞋网。当然我就随便提了一嘴，彰显我作为一个博越公司销工的职业素质。这一次老黄没有拒绝，
也没有推脱说让我跟老谢去谈，而是说，老弟，我这一次出来也有些时日了，马上要转其他的地方，等我忙完这一茬，咱们再好好聚一聚，到时候这些事儿都可以扯，还是你们年轻好，每一天都看得到踏踏实实的未来和希望。嘿嘿，我们老了，得过且过，过得很无趣。我很想说老黄这话太矫情，他妈的都亿万富翁了，花不完的钱，泡不完的女人，什么都有，却抱怨很无趣，人能不要这么无耻吗？但是我看到老黄眼底的那种阴郁，我的芸芸众生，婆娑世界，皆如梦幻，都一样，本无差别。